大家好，我是东京口水猫，好久不见，马上就要到中秋节了，今天来开箱一个我们的轻奢小美味。吃过的朋友都知道这个是什么了，这个是半岛酒店的一个好吃的。将将将将。这个是半岛酒店的月饼，我们每年都会预定的，据说是香港半岛酒店的配方，然后日本这边的 staff 做的，开箱看一看吧。迷你奶黄月饼于1986年由半岛首创，嘿，1986年，那是我出生那年。其实它是这样的，它里面一共是八块。这个月饼其实是非常迷你的，而且这个是今天9月22号要，我去取的，是当天做好，保质期非常短，是到29号，所以一共就7天。这个颜色是鲜黄鲜黄的，而且酒店说冷藏保存。左右准备了各一个，左边的是没有加热的，右边是加热过的，推荐是600瓦加热20秒钟。能看到左边这个很比较实诚，右边这个已经很软糯了。尝一口吧。接下来说一说大家根本不在意的价钱，这个8个一盒的一共是4888日元。顺便介绍一下东京的半岛酒店非常有名的一道甜点，这个芒果布丁非常好吃，如果你去的时候还有货的话，可以点来一个尝一尝。我是东京口水猫，感谢观看，欢迎点赞订阅按小铃铛，我们下期再见。